今天咱们修一个鼠标，它的问题是左键按键失灵，有时候呢按好多次才有一下能使用。今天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维修方法。需要用到的工具就是一把镊子和一把螺丝刀，不需要更换任何配件。这个方法可以说是零成本维修。然后这个方法呢也适合维修有线鼠标和无线鼠标，都是可以的。如果朋友们的鼠标出现按键失灵或者是粘连的情况，可以按照我的方法来操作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开始拆这个鼠标。有线鼠标或者无线鼠标，它都是在这后边是有一个螺丝的。我们把后边这个螺丝给拆掉。拆掉以后，我们就开始把这个盖给它拿掉了。前面它是设计的是卡扣，这样一拿就掉了。先把这线拽掉，然后把鼠标上面这个主板给它拿下来。鼠标按键失灵，像这种情况都是这个按键的问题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按键它内部是有个触点的。我们首先呢就需要把这个按键给它修复一下，然后呢我们先把这个波轮拿掉。下一步操作就是把这个触点开关给它打开。这个触点开关旁边是有个卡扣的，我们用这个刀片把这个外壳给它撬开。撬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注意啊，不要把里边这个弹片弄丢了，这里边是有个弹片的。
今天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